扎一道啊，扎一道，扎一道往上拉吧，这样一道不行啊，对吧？一道会滑呀。那我这边把它抓住、捏住啊，这样来一道。好，再走里边走一道。好，这边一个结就绑住了，绑住了哈，绑住了，然后就可以和上面这个进行固定了。因为我们这个自己随便绑绑嘛，不要求完美，差不多就得啊。那下面这样拉一下过来哈，拉一下过来，然后哎这样来转过去，线从下面走，再来一道。好，把线拉紧，那就是这就和上面的这个网眼连起来了哈，上。